我希望我的顾客可以得到安心。房地产的交易既有压力又繁复，我的职责不单只是帮助我的客户促进他们买卖的过程，亦是在乎于主动地去应付潜在的挑战，以及提供他们适当的策略，令他们在整个买卖的过程当中得到安心。在工作以外，我喜欢读书、玩音乐和锻炼自己的身体。有人说过，知识就是力量，健康就是财富。要两者俱备，我才可以更有效地为我的客户提供优质的服务。对我来说，房地产不单只是一种职业，还是一个建立人际关系和为他人服务的平台。可以利用我的工作来到帮到人，确实是一种荣幸，亦是促使我每日提高自己水平的动力。我是阿 Roy 黄学辉，希望有机会可以为你服务。